现在跟各位介绍的是大看生。生有三个写法，一个是生活的生，一个是生理的生，另外一个呢，一种乐器叫生。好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大看生跟看桌米雕它有什么区别？字面上的解释，看桌米雕就是摆在桌子上祭拜神明用的，祭祀用的。那大看生呢，它要另外搭一个台子，把这些大看生的米雕作品供在那个看台上面。什么意思？我们这个可以从现在的新明生日啦，往年新明啊，不是，尤其是十月半、十月半、十月半，咱拜啥？咱都搞拜三官大帝。三官大帝不是一个人哦，是天官、地官、水官。啊，这边这边搞啊，天官这边搞。正月十五，正月十五呢，天官生日。天官的职责是什么？侍福。所以咱来传统的讲，天官侍福。七月十五呢，地官生日。所以有电台搞不清楚，七月半为什么要收金纸？先把地官接收，刷了哦，金纸收刷了，休息一下，再过来拜老大公。啊，有的人又被，是不是特别再强调一下？有的人又被这个公搞混了，以为老大公是神，所以先拜老大公，再拜海皇帝。错，能去老大公庙开什么门？人讲开鬼门的。啊，既然是鬼哦，那是我做神明，不是啦。老大公就是好兄弟，好兄弟就是老大公。那为什么要叫一个公？我特别借这个机会跟各位介绍，因为跟我们所谓什么中人是，他是悲天悯人的精神，跟慎终追远的精神，跟族群融合的精神。那你做就那来办嘛。啊，悲天悯人的是用拜呀，那不实在，跟咱无血缘关系，我嘛得给你拜。那。中原祭，既然中原祭起于什么？起于咸丰四年的张权，咸丰元年的张权械斗，点么行定？咱今麦人人讲，漳州人跟泉州人点么相拍，讲没有拍，拍死一百空白，所以跟大看生有关系，死了一百零八个。所以为了要漳州人不打泉州人，所以地方市政出来协调，从咸丰四年开始商议，到咸丰五年再开始有基隆中原祭。那既然要拜的话，我刚有报告过。要展现对老大公的敬意，那是拜老大公的，啊，那对老人不是啦，也是展现呢客人主人对客人的敬意。除了拜拜的时候，我刚刚有想到，我爸爸呢是板中做中破财，他就按照传统来做。像基隆，就是因为有中青会来轮流，那为了展现诚意，他是用什么来办？那不是我被拜了，那个是用金、松、燕，黄金的金，松树的松，什么意思？金表示富贵，松表示长寿，这是长寿富贵的宴席来请你，就好像我们现在娶新妇啊，嫁早嫁入厝啊，叫做喜宴。做生日的呢，寿宴。啊，个呢，松树啊，个红包，我们说欢来糖。啊，个呢。周岁宴、谢师宴，啊，最怕的是什么？鸿门宴。那康熙六十年很有名的叫做千手宴，啊，一请下来，帮他做官提位，弄个请下来吃饭。所以每个宴都有那个宴的名称跟主要的菜肴。那为了展现诚意，我除了准备金松宴，啊，您听不？什么？我叫金松宴，它既然是满汉全席的精华。这些宴席里面包含什么呢？包含汉食碗、汉食碗跟汉食盘。因为我们平民百姓在吃饭的时候，拎到温刀，不是碗，就是盘，够重。那就是平民百姓宴客的佳肴。啊，除了这两桌以外，还有一个叫做品高，品高，人品的品，高低的低。那是什么？王公侯爵请客的佳肴。因为以前在朝为官的时候，七品官要七品官啊，最高级马上步步高升啊，所以是品格。那再来呢？为了展现诚意哦，请到王公侯爵还不够哦，还有呢，九龙碗跟九龙碟，鸡龙碗跟鸡龙碟，这不是我发明，有一点可以证实。现在我们鸡龙文化中心有九龙碗跟九龙碟那个盘子，我看过，
还有十殿阎罗人挂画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文化中心保留那个干嘛？对吧？所以它叫金松宴。也这五道可以吃的东西，既然可以吃，还有看看什么？那就是看桌米雕。好、哦，那除了看桌米雕以外呢，现在又有人都把它摆错了。既然是地官生日，地官是下坠嘛，既然是他生日，所以前面摆什么？不是寿面就是寿桃。现在很多社区都把它摆错，摆啥？摆摩诃、摆鼻头、摆狗啊！您什么时阵去看到摩诃、鼻头、狗啊？七月。所以迄就是拜老大公专用的，你甲放在头前拜地官，迄个放在上后边。哦，那为什么爱拜这些物件？它都有含义。鼻头，咱在生的人做啥的，清明做啥的，拢拜寿桃寿命，对吧？规条好嘛。那鼻头就是因为它成熟了，裂开了。这里是啥？这里是个往生者接受的意思。摩诃取自于《般若蜜多心经》，你看伊两块白，一个向下，一个哇白色哇向的，是不是跟它莲花？按《红岩本》内底，哪吒有莲花化身。我哪吒不是挂把挂过来，向老爹一挑起啊，到尾带一个和尚做徒弟啊。所以哪吒有三个造型嘛。他刚刚出来的时候没有玉穿呐、啊，所以你看荷叶啊，荷叶啊，哇，嘿，出世的是。那曾经那宝官啊，是阴啊是。那后来封神了以后呢？穿盔甲，那是封神以后的哪吒三太子，中坛元帅就是封神榜封神，所以你要去了解这些事。啊，所以呢嘛，他就讲了摩诃，摩诃就是会再生的意思。哪吒，人类化身啊，过来带狗啊，狗啊是步步高升，他又没做功啊，不做神力啊，步步高升，就是让他在六道轮回在转世为人的意思。所以为什么拜鳖头？为什么要拜猫吼？为什么要拜狗啊？一定爱看那上后边。哦，啊，伊个上后边他用个是应菜汤，应菜汤为什么？应菜是嘛是出自于《封神榜》啊，笔干挖心，啊，汤底做有应啊。所以笔干嘛是财神啊，伊文财神，伊无心嘛，无心就袂歪啊，对吧？所以你讲是有心拜的。无心要留你，啊，放喺上后边，拜好了，把这破掉。是有心留，有心拜你，无心留你，食饱请走的意思，是这个意思。啊，食一人讲，我食嘴大，啊，食嘴大，米就变，从我变我惯了就好啊。啊，乱来你唔知你拜什么呀？对不？啊，佫想从韭菜花，你什么意思？用咕咕等等，你咪带遐花啊，比较咕咕等等。唔是啦，你看古仔位迄个造型，一条长长，尾也一条那臂弯，迄是要得到观音菩萨的甘露啊，得到甘露啊！你看观音哇，你说观音那不是弄一滴一滴，迄是这个意思。所以净土中央的一个贡品的设计是安尼来的，啊，佫是个豆卡，还有卖个酒。为什么？你拜查甫，你嘛爱拜查甫，南山寺遐。那么为什么马云杰就爱放喺豆卡，爱用椅仔头？无椅仔头，迄是分去食的哦。爱有一只椅仔头，表示我尊重你，因为你南山无尊敬。啊，因帮人男尊女卑，所以哦，查甫查某袂使监督查甫，所以你要听下子。哦，啊，后来咱还是搬来地，还是倒来地搬，有四个豆仔头，我就欠了。一般平民百姓呢，他求的是什么？四季平安、五谷丰收的意思。啊，不然怎么拜拜嘛？家家人看唔到，哈、哦，咱的三星都不要拜，三么叫三星？天顶飞的鸡啦，土甲行的猪啦，水底游的鱼啦，啊，这三行安怎拜？咱的家庭的家安怎想？大部大部分都会家一个猪，猪上大。但是咱即马因帮拜地头，啊，恁即马两个人啊，小家庭闹去拜地头，后地了准，啊，你别再欺负伊地了，较细了，啊，就把放个边啊，鸡放个中啊，鸡嘛要拜全鸡啊，啊，所以啊，猪肉放中啊，鸡放个边啊，嘴向外口，鱼啊呢放个边啊，嘴向内底，为什么？
鸡，伊会出去外口倒食，食饱才阁转来，所以鸡出去会带财转来，所以鸡随向外口。啊，鱼啊呢，鸡随向内底，伊就家向外口走到无半尾。啊，你求啥？求年年有余，走到无半尾，你年年有余。所以拜拜弄一个艺术滴个，他对我讲到九龙碗跟九龙碟，迄方便你食，吼、哦，中间是四角，边啊呢四边边啊是三角的，搭过来又个是四角的，安尼才五碟了。边啊呢，搁再四碟三角形，搭过来多高碟多四四角角，那是方方正正、规规矩矩的意思。这都有四角头，过来放四个小花篮，表示什么意思？皇帝在颐和园内底请人去啦，知无？不知。拜啥？啊，我有办就好啦。啊，要安怎讲留落来？哦，我第一就是，头拄我各位讲，金钟宴，那是碗，那是盘，苹果、鸡笼碗、鸡笼碟，都有另外碟。哦，啊，内底中央放啥？鸡笼较严。我虽然是全家房屋摆的，但是我阁是欠伊的，我今日互你食无饱，所以哦。那就表示啥？山顶海味啦，姜甲盐就表示山顶海味，是这个意思。那是盐内海。啊，除了一只以外，搁会看就看作米雕嘛。哦，一只可以看作米雕，搁一只就看作米雕。所以五对一只，带四对米只看作米雕。啊，过来就是啊，大大看这个或者看生蛋，爱搬戏吼老大公看。敢那咱十月半，十月半为什么小平安？他都讲到地关。天官地官水官，水官是十月半生日，啊，做伊人一岁也消灾，啊，你消灾无代志嘛，所以讲叫下平安。啊，安怎下平安？搬戏下神，所以为什么七月半要搬大戏？这典故拢安遮来啦，咱今嘛嘛有啦，恁无咧注意啦啦，咱今嘛来去食戏院啦，上无嘛够卡拉 OK， 对不？迄个是互你好食以外，搁一个娱乐节目，娱乐宾客的意思。所以咧搬啊，但是老罗讲，你袂使真难搬。今仔咱搬家里，无人要看我。搬家里就是周边呐，有出火灾才咧搬家里。所以有些人无啥要看，要看布袋戏，要看歌戏，袂看家里。所以拜老罗讲的袂使哦，所以为什么跳钟馗无啥人要看？就爱用红啊来去做，明红啊去做，啊是用纸去裹的，所以叫大看相。啊，伊的戏出的是啥？他的戏嘛叫什么？叫封神榜，因为吻合基隆张权械斗死了108个。那封神榜姜子牙不是封神108相吗？就是跟你讲讲，你宰先宰先啊，虽然你作恶作多，但是你只要有悔改，弃暗投明，改邪归正，自己再有衰微的话，听经闻禅。所以为什么七月半要上经？听经闻禅以后，你忏悔啊，你反悔啊，你改过啊，你后摆可以跟。封神榜这些人曾经得到有那个教化的意思，一样的108将啊，水浒传啊，啊为什么保养最后传下来了？他是投靠宋江，然后打的替天行道的旗号，那还是作奸犯科啊，啊后来也是归顺朝廷，所以为什么用封神榜？为什么不用最后传？但是封神榜内底呢，真侪嘛是有写的封神榜。请问姓啥？苏州嘛姓腔啊，腔来讲个腔，我在钓姓个啊，在钓姓李个啊，这是跟农民本地的种人拢有关系。啊，这就是为什么七月半爱用金松叶。啊，传统就是安尼，古都会食，西都看作米雕，所以我今麦这个看作米雕，就是按中原剧再延伸出来。啊，你。要保留，要保留，啊！干那保留中原这物件，你没有去研发新的东西，你怎样传下去？所以呢，祖先啊，留下来的物件，咱袂使搞无去。但是呢，为了要继续保存，我们要去研发新的题材、新的材料，才有办法去延伸下去。啊，这是大概呢，趁这个机会特别强调，啊，中原记，啊，它都有几点，就是讲老大公甲兄弟，啊，再重一次。老大公就是跟你无血缘关系，但是有人甲祭拜，譬如家人的老大公、上门的十八王公，咱睁开幽云公、万神公，往生了，我唔知你啥人，有人祭拜，迄个是老大公，叫一个公。啊，那无，佫无人拜，佫无人甲处理，迄个是啥？孤魂野鬼。
啊，个人也未歹听，所以搁只一个名称好兄弟。所以其实老老公就是好兄弟，好兄弟就是老老公，差有人拜，到有无人拜，啊，安怎证明？咱即嘛去共念香，是不是啊？什么什么父，什么什么公，什么什么父，什么什么妈，就迄领导的公嘛。啊，那无诶，我唔知道你姓啥，我唔知啥名，而父啊，拢总嘛。什么公，幽灵公、万灵公，什么公，所以老道公好兄弟，其实拢同款，名称不同，其实里面内涵是一样。说念面呢，为什么叫念面呢？他因为他捏的动作用的最多啊，还有揉的动作比较大的时候，你就要揉面啊，然后捏动作最多了啊。所以我刚刚开玩笑说，女生呢比男生会做捏面，因为常常在捏人家啊，然后再来这个压搓。一般就搓汤圆，搓汤圆，搓，然后把它压扁，那就是压的动作。然后呢，再来是呢，粘，怎么粘上去？就是呢，把这个东西呢，以前的做捏捏面不是都粘在竹竿上面吗？好像把它粘上去，这是粘的动作。那再来是贴，什么叫做贴呢？就是要你要说，比如说做鸟的时候，你要贴翅膀啊，这个是贴的动作。啊，那种眼睛呢，那就是点。啊，基本上呢，它就有这两种。啊，这七种的基本技法，啊，那它有两种方式，一种就是说，像这个呢，一个是涂色法，一个是粉色法。啊，什么叫粉色法？什么叫做涂色法？所以我们一般捏面人在做的话，像现在市井呢，哎，茶一般呢，或者庙旁边呢，在做捏面的时候呢，他都是用粉色法，红色就是红色，全部都是红色。但是我特别强调，因为中文记呢。做的呢，它是涂色法，啊，因为它是面纹主毫的，就是这个颜色，啊，稍微有一点黄黄的。那做好了以后呢，然后再上色，啊，比如说这样子，因为它就比较有层次，啊，这就是涂色法。基本上它的方法有这几种，啊，技法跟它的做的方法有几种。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啊，通常都会问老师学那面会不会很难呢？我说很简单，你会不会搓汤圆？你都会搓汤圆的话，啊，你就会了，啊，你看。但是搓汤圆不是这样子搓，因为你这样搓的话，在使一点力量的时候呢，你越用力的话，它变得越扁，所以稍微熟呢，要像这样子搓，这是圆的，啊，不管你做什么呢，都是从基本型圆形开始，搓圆了以后呢，但是它有一个要求，表面上呢要很光滑，不能这样子皱皱的，因为面粉呢它也有拉力，所以干了以后，为什么它会裂开？你这个越皱的话，它越容易裂开，就是从这个地方裂开。所以它表面一定要圆，那基本上呢，圆了以后呢，啊，譬如说我现在要做小叮当的脸，它是圆的，先去压压，这个就是小叮当的脸。啊，譬如说我要做小叮当的身体，就是从圆的来往前搓，往后拉，啊，这个是一条好像停不了，这就长方形、长条形。那小叮当的身体呢，一直哎，小叮当的身体脚就好了，啊，他们没有脚怎么办？你看这不是脚吗？哎，你看它还会走路哦，哎，就是它的脚，就这样子延伸而来。然后再来呢，我要做白萝卜、红萝卜的时候，就是水滴形。基本上我会先跟学生讲，它是什么形，你是用什么形呢，把它带过来就可以了。这样子就你很容易呢进入状况。那水滴形的时候呢，它又有两种做法，不是手这样子搓就好了。你如果手张得越开，你这样搓的话呢，它会越尖、越短。但是你手不张开，你就这样一直搓。我叫你做白萝卜。你就是一直搓，一直搓，你好像要掰折出来的，啊，所以基本上也是这个做。还有，啊，我也叫做什么？除了米雕它是正米以外呢，啊，吃汤圆以外呢，还有一个台语叫做给我高啊，它是什么来的？祭拜祖先用的，就是剩下的汤圆材料来做。你看两头尖的，我刚刚讲到一头尖，现在两头尖，啊，你看啊两头尖，你看它可以做什么？就用你的手，啊。所以我说，就做捏面有什么好处呢？第一个，手指头在动，你的末梢神经在动，所以呢，你别掉毛，哈，就做捏面的好处。第二个呢，你要边做，你要边想，还不会痴呆。哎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这里面有你的指纹，所以你不能做坏事，啊，好像这样两边尖尖的时候，你只要用你的手一折，用你的手这一折，你看，再一捏，你看。它是白色的哦，那如果我是换成深咖啡色，它就是菱角，啊，那再来，因为以前在变换的时候呢，啊，刚刚是尖的，那现在不是尖的，现在最大家最缺的，就是这样，
哎，你看，这样刚刚是往下，现在往上了，这样子你看，一颗元宝就出来了，啊、哦，那刚刚说两头尖尖的，啊、哦，两头尖尖的，你这样，你往上一提，一拉，你看，这不是可以做鸡吗？不是可以做鸟吗？啊，没有翅膀怎么办？捏面人嘛，捏嘛，就把它捏出来，哎，翅膀就出来了，哦，这是鸟。基本上给不高就类似这样子，不是很像，但是已经意识到了啊，意象已经出来了，就像鸟。但是我要做公鸡怎么办？公鸡有肉冠啊，冠啊，有两个肉锤啊，哎，那不是鸡吗？啊，就这样子慢慢把它延伸出来了。啊，就是做捏面的基本技法，我们用几个简单的形状带进来，让那个学员们呢比较容易进入状况。那我现在介绍呢，用那个混色法来做，因为今年是虎年嘛，所以我们就做只老虎啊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呢，因为第一个省材料，第二个呢，它干的速度会比较快一点啊。然后通常呢，我会用那个电脑用的宝丽龙。为什么要用电脑用的宝丽龙？因为我们用一般的宝丽龙，你在削的时候啊，它会很多屑屑，不好收拾。那用电脑这个回收的宝丽龙，第一个环保，第二个呢？你在削的时候，它不会有屑屑，很方便啊。那这样子完了以后呢，你先做它的模，它是什么型的啊？我们就用利用它的型来做。那你看呢，是不是像在做包子？是不是在做水饺？这也是捏的动作，因为它用的很多。那再来呢，把它贴上去，贴上去以后，我们要让它平均，你不要用手指头这样一直搓，你一直搓一直搓，你看它一个洞一个洞，它不平整不光滑，所以用我们的手刀。所以整只手你都可以用得到。像我们去户外教学的时候，哪有那么多工具给你用？最好的工具呢，就是这十个手指头。你怎样充分的把这个十个手指头运用到？你看，你可以用手刀，你用手指头这样子刮。你看，你这样子用刮的，不是用压的哦。你这样用刮的时候，你看，就有点像在拉笔一样啊。然后呢，再来搓一搓，啊，基本上，你看，啊，还要这样子拍一拍，就是。让它密集整合，然后那个形，我们刚刚已经搓一个椭圆形了嘛，它那个形状就已经出来了。那其实椭圆形呢，它可以做很多很多东西，比如做猪啊，啊，比如做老虎啊，啊，做狗啊，做猫啊，做兔子啊，都可以，啊。然后为了我们操作方便呢，我们通常会用祖先，在那边的人上面都会看到，很容易看到就是祖先。那祖先呢，还有一点就是说，我们在插的时候啊。祖先有两头，一个是平的，一个是尖的。那为了我们不让它掉下来，为什么呢？你如果不包保丽龙的时候，你这个捏面材料呢，用了很多的时候，因为它这个材料密度比较高，所以你如果用尖的这一部分，你这样穿进去的时候呢，今天都好好的，明天早上呢，它会往下沉，哎，它开始抗啊，好，这是一点。那么另外一点呢，你做好的时候呢，你要擦不好擦。尖的才好擦，所以呢，我就会告诉学员说，我们在做的时候呢，通常先打洞，然后呢，平的，不能用压的，压的它会变形，我们就轻轻的钻，哎，跟那个鸟一样呢钻，啊，那比如说我现在有宝丽龙啊，你在外面教的话，没有那么多宝丽龙的时候怎么办呢？还是我们的手，你看，个手指头张开，压掉，你看，我们继续做，哎，这样就可以做了，你看，还有再来呢。好了以后呢，它的两个耳朵圆的，所以你看喽。同时呢，做捏面呢，同时还可以训练你的目测能力，看看你的眼睛有没有问题。哎，什么是眼睛有没有问题？两个有没有一样大？没有一样大就是有问题。那为什么我先用圆的放上去？位置不错，位置错了以后你可以调整。你如果一下子就固定的话，那你完蛋了。位置错了你怎么办？没有修改的机会，所以位置对了以后，捏以后再压，捏了以后再压，捏了以后再压。你看，我们做老虎是这样子，我们做熊不是也这样子吗？一样啊，只是那个如果说做机器猫的话，只是把它的耳朵变成尖的而已。好，那老虎你看，眼睛，啊也是一样，啊一定要对称，同时做。然后你在抽眼的时候稍微看一下哪边比较大哪边比较小，稍微平均一下，不要一颗一颗的抓啊，这样子会不平均。然后眼睛呢，眼睛不一定是圆的哦。然后我在上课的时候啊，常常会突然间会问
学员说眼睛是白的在里面还是黑的在里面，这个就是让他见一下啊，也是考虑他的反应，黑的在里面，白的在外面。如果是白的在里面的话呢，我常会看一下啊，你的你的嘴巴哥啊，这上课有很多要点，让小孩子呢觉得说，哎，上你的课很好玩，很有趣啊。那因为你突然间问他，说他不敢打瞌睡哈、啊。你看两个眼睛好了，两个眼睛好了以后呢，他下巴，所以有没有注意到老虎下巴是白色的，我们用比较大的啊，就贴在这边。同颜色的哈，同颜色的一起做。不要马上，眼睛是里面是黑的啊！刚不讲的话，不要一下子做白的，一下子做黑的，这样你的手容易弄脏，那颜色也会容易弄脏。好，然后它还有两颗什么？这边，啊，所有的动物呢，除了猪以外，所有的动物呢都有人中，但它第一波、第二批都来得及吹啊，啊，所以它这个你看，啊，你看兔子也是这样的，再压一下，压斜的不是扁的。斜的压一下，斜的压一下。好，那这样子做完了以后呢，我们再来做他的眼睛，啊，再做他的眼睛，点这个叫做点的动作。那他的鼻子一拼嘛哈，他的鼻子我们就用不一定全部用黑的，你用咖啡色的也可以，就摆在这个上面，然后稍微压一下。好，那再来呢，就我们就要透过工具了。哎，大家看起来都很可爱啊，很喜欢啊。很喜欢就是要笑啊，嘴巴要往上翘啊，不要往下垂啊。好，你看到、哦、这样子呢，一压下去以后，往左、往右、往下一拉，哎、欸，垂的做出来。好、哦，然后让它可爱一点的话呢，给它两个腮红，哎、欸，给它两个腮红，啊、哦，这样子点一下，可以夸张一点的，点大一点。那如果嘴巴看不清楚的话呢，我们也可以这样，给它一个。红黄色的进去，然后再压，这样子的话呢，他嘴巴就更清楚了。好，但是你像人家看不清楚，哎，到底是好还是黑，能看不？啊，那再我们就继续把它完成。啊，然后呢，他的两只脚圆的，啊，跟刚刚我做泡泡熊一样，从底下往上面顶，顶，这样就好了。啊，圆的顶，那通常呢？做捏面跟做画画一样嘛，我要去做东西之前呢，要先去看察一下，所有的动物，肚子都比较浅，除了人以外，啊、哦，你看那个鱼啊、鸟啊、猫啊、狗啊，把肚子给切，啊、哦，所以为什么画卡通的时候呢，通常呢，肚子这边呢，都一个比较浅的颜色给它。好、哦，我再讲一次哦，看不出来到底是熊还是老虎啊，啊、哦，来，再来哦。因为还有一个手续没做，再来呢，脚好了呢，当然他有他的手啊，你看，啊手不要都是直直的，做起来看起来很硬，好啊，你既然是要做老虎，老虎它的特点是什么？它有条纹，它有条纹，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透过我们的自来水笔，把它的条纹呢，你看哦，把它的条纹画出来，好，你看。这样老虎除了 脸部以外，后面也要注意啊，像这样子一条一条，一条一条，你看，老虎这样子老虎就出来了，很快，好，不要几分钟就可以把它完成，不要忘记它有尾巴，然后它的尾巴呢，它的尾部是白色的，这时候呢，两个颜色呢，怎么把它接起来？圆的，圆的，然后在你的手掌心这样一推。你看它的颜色很自然就接起来了，好，贴在这边，这样子会掉，好，所以我们就粘在它的身上，好，基本上你看，这只小老虎就完成了。